是3万块钱，没修这边的话，4S店那个报价是3万多，没修的金额就超出了这个实际价值了。女子爱车被追尾，由于后车是全责，所以由后车走保险赔偿，但没想到2个多月过去了，保险公司一直不肯赔偿。车子当时被撞时什么样，现在还是什么样。于是李女士上门找到 4S 店，4S 店对此称，李女士的车子损伤严重，基本被撞得快报废了，所以维修费用很高，并且所有零件他们还得找厂家订购，整套下来需要花费3万5千元，再加上人工费，差不多在4万元左右。但保险公司却觉得李女士车辆太老了，所以没必要打款进行修理。他们认为这个车这么老了不，他们就不愿意出这么多钱不。因为李女士车子顶多也就值个2万多块钱，再让他们花费4万元的话，那么他们不就成了大冤种？还不如直接给李女士2万多块钱，让李女士直接去二手市场提辆新车，这样才算是两全其美。而 4S 店也表示，由于配件是从总部配发来的，首先价格绝对没有虚报，其次就是保险公司不支付维修款，4S 店总不能自己垫钱给李女士维修吧？那我们的价格都是全国统一的，都是一样的价格。这边是不可以提前进行修理。我们肯定不能修啊！万一修了之后中间存在差价的话，我们也不可能去找客户去要钱吧？李女士看着自己像皮球似的被踢来踢去，对此她也表示无奈。但问题主要是出在保险公司，所以李女士认为，就算自己的车值个几百几千的，那么保险公司也得无条件赔偿，不能因为保险公司觉得不划算，所以就让车主将车子报废，这样做未免是太过分了。